水哥，今日要倒钓？啊，没有海上外面呢。海在外面的啊，明天去哪里钓鱼啊？啊，海的那一边。海的那一边。祝大家大雅了啊！大雅。饭呢？开药了吗？甲关去啊！我两家药了吗？甲关去啊！两台啊？你们帮我两台啊？对啊，团结力量大。明天去哪里钓鱼啊？海的那一边。你们再打一条都已经快打不完。今天准备了白铁天平、白铁诱饵笼，然后丸式深海钩，然后准备了17号，然后还有几组绑好的春子钩，还有臭肚钩，然后铅的部分用8两。哎呀，然后有南极虾、虾仁，还有小卷，我准备了这3种饵。觉得里面睡觉混得很厉害。你去睡一下会比较好啊。对啊，可以里面睡觉，睡一下就会比较好。感觉看水果唔在变，阿鼻阿嘛啉，嘛是照钓。哎呦，这前面沙漠越来越大只。对啊，水里哎呀，老了。这家还没有。还没有。加钩子那只你拿红过我了。来吧。
卖个海，我咧做排档。啊，对啊，一块老花花遐，水里哦，杆子哦，你看啦，人家一个老子。哦，花生脆足歹拍开的呢哦。真歹拍开，真红啊，这个红啊。对啊，一直抖的哦。哦，一直抖，一只脚在抖。抖哥啊。对啊，有啥大啊？有啥也算高级鱼种的吼。哦，好。怎么了？啊，弄昏了啊！那你今天回去我到聊去。大起来呀！啊，当你脚拿准了。
哦，你好像大条。迄看是大只，迄死去吼，伊搁球队哦。手机拢在错啊？啥？手机对吧？无倒啦，慢慢来一趟。水在一起啊！你顾几支3支啊？后面你顾几支？要顾3支应该顾不来了吧？回家。哎呦！哎呦，钓一只啊！哎呦！这个天气就安尼讲都袂用诶，也都唔知影。Oh no！那有拢开去啊？拢困去啊？有来食啦。伊咱开去无咧甲看尔了。对啊。你钓一斤嘛？无。唯一一只插翅难飞。插翅难飞，证明说我们还是钓得到鲷。改天来钓鸡了啦！来喂鱼哦！有吧？好，再叫过来。然后最后钓完的感想是，白铁天平来钓，鱼讯没有这么敏，因为尤其你是对付黑鲷的话，我还是会比较推荐塑胶天平，活动式的。那因为你也知道鲷类刺耳会比较刁钻，所以这样的钓法容易骗到黑鲷啦。那下次有机会再钓鸡钓看看，看效果到底如何。好，影片就到这边，感谢各位收看，我们下次见吧，拜拜。